上礼拜那个也是新医师嘛，他提到我们生活要温暖嘛，我们也提到说很多长者到退休之后哈，常常生活太无聊了，七早八早去睡，又睡不着。那今天我们再次邀请到我们的年轻精神科专家哈，那个周明辉医师哈，那我们很高兴他独立的，他出来那个。在金华路嘛，康州诊所，他也强调自然疗愈。那今天要跟我们介绍那个压力调适跟情绪管理。我觉得这一部分我们如果做得好，我们就可以少吃很多药，身体可以很健康，你可以很愉快的度过后半辈子。好，那我们再次那个欢迎那个周明辉周医师。各位台南的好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好。这个美学馆我每次来都很亲切，因为我小朋友常常来这边学习啊，吼。老丁有迄图书室嘛，吼。阮囝有一阵我常常要找头脑迄本互我看。对。因为阿妈我甲讲，你敢会晓用你的头脑？你用你的头脑，小姐。所以我感觉咱美学馆吼是咱台南市做有福气的一个所在。有没有人听不懂台语？可不可以举手一下？有没有人听不懂台语？拢有啦，台湾话大家拢听话，即咱的母语啦。有时啊吼，咧比咧吼，讲咱的母语吼，迄个患者讲的话吼，较生动啊吼，也是讲囡仔咧讲的话吼，较趣味吼。我本身是精神科的专科吼，即个科别伫咱台湾真少，咱台湾2300万啦，大概有几个精神科的专科？精神专科医师嘛吼，大概有几个？咱台湾才1500个尔吼，迄是有夹有摕牌仔的吼，就是有会牌照的吼，佫有一寡先摆吼，已经上老无多看的吼，佫无算哦吼，所以咱台湾这方面的人才是来真少吼，一个人平均啊照顾万无的佫无够吼，所以呢，这方面的资源确实真少，所以民众的观念嘛较无，但是呢，若准你有掌握一个关键，其实就像头拄赖医师讲。咱足侪病拢会不药而愈，家己个情绪就会改善，身体就会轻松，但是这无简单。我常常讲，阮做医生个吼，敢若是你健康个顾问，你确实你家己个医生，因为你来门诊上久，甲你讲半点钟啦。但是为今仔日转去摕一礼拜药啊，到后礼拜160几点钟，拢是你咧陪伴你家己，所以呢。上重要是你家己要安怎做你家己的医生，你要安怎顾你家己的身体，这才是重点。所以吼，我拢讲我是顾问，教你方法。今仔日呢，大家真有福气，因为吼，咱唔免夜病，搁爱来互医生看，咱就要做健康，咱知影来遮上课，来听观点，来听养生的方法，安尼就会当对咱家己吼，就有起到很好的效果。我哪知影这个代志呢？前面我是精神科医师，第二我有咧练功啊，我家己练的是法轮大法，迄个是种佛家的功法，咧练啊就是让咱的心性提高，心灵较平静，身体让健康，所以内底讲的咧，可能就是在精神科医师伫修炼的过程当中体会到的一寡例子，会当甲大家分享。内底咱就在举例，是用科学的知识、经典著作，还是资料修炼的经书，甲咱讲。好，来，大家先来看，这偌济？五百。我看清楚。500万。500万呐、啊！咱台湾人吼，咱讲500万就足济，迄雨刷上大滴啊，500万，奇怪，对不对？500万就是足济的意思。这500万不是雨刷，这500万是台湾曾经有失眠的困扰的人。吓死人，太阳很济。这不是我家己在做的，这是
统计的数字，哦，咱台湾20%的人曾经有失眠的问题，哦。啊，这老陈，大伙伴，哎，大伙伴，150万哦，那算是钱，是真好开。可惜哦，这不是钱，这是咱台湾有忧郁困扰的啦。哇，听起来，咱心肝头拢立起来，处理一个忧郁症的就足艰苦。咱台湾有150万安尼的患者。哦，每一个家庭搁过来，哦，所以你用想象的，刚刚迄日子已经就歹过，所以今仔来到遮，就是要来做预防。我家己本身是先教公共卫生的技术，哦，所以咧，迄落，我拢上爱来咱社区甲民众来推广养生的方法，哦，因为公共卫生就是讲还袂破病，就先来预防嘛，哦，比如讲爱注疫苗，哦，啊，较袂着，爱注预防针，较袂去着遐流行感冒，哦，但是咧，即摆有较先进的方法，毋免注疫苗来增强抵抗力，哦，因为你有听过讲，啊，我注疫苗无效，对不对？因为迄个拄好好注的迄支甲对的迄支针无共款，哦，啊，所以咧，上基本的就是爱增强咱抵抗力，这个是治本啦，哦。所以咧，你若准备开大排长龙的店，你就来开精神科。咱台湾哦，遐侪失眠的患者，你逐工就来开安眠药、安眠药、安眠药啊。哦，啊！就看忧郁症、忧郁症、忧郁症吼，迄个生理会做袂完。但是呢，人讲到做歹听，讲恁遮医生吼，歹命，有在了趁钱，啊，无在了开钱，趁较侪钱吼，互你补咧做假针，哎呦，讲咧，实在互我应袂出来。所以吼，为着毋通搁趁钱，我无做假针，迄个我就爱来甲大家吼，讲一寡保养的方法吼。那为压力开始讲，哦，咱今日主题的压力调试跟情绪管理，哦，为压力开始讲，压力是歹啊，好啊，歹，大家都感觉歹，但你想看卖啊，到一个真正做快乐的人，生活完全没有压力，没有，没有啦，其实吼，哦，压力吼无好甲歹，压力吼，哦，拢是看你的态度，啥物人无压力，我知影，我是精神专科，我伫。救生员服务，你知影救生员无？仁爱之家啦，吼。以前吼，咱精神科无药啊，迄阵还袂发展的时阵，啊，阵惊迄个精神病，就拢甲送去救生员。所以我救生员嘛，只有迄民国50几年来住院的，住到即摆105年啊，一世人拢咧住院，20岁了病，住到即摆70几岁啊。所以咧，迄落人吼拢无压力，迄逐工就负责起床、食饭、看电视。中昼食饭，下晡福利社，下啊较晚食饭，洗身躯，睏，迄拢无压力。但是咱爱的就是这款人生。所以吼，哦，压力无好歹，就是看你的态度，你安怎看待压力的态度，甲你做的行动来决定这个压力对你的影响。我安尼讲清楚无？哦，所以咱最重要就是讲，爱，欢迎欢迎，咱爱拥抱压力，爱欣赏。伊予咱生命内底激励，咱只要把咱家己的能力锻炼起来，压力有时也是对咱一种前进的动力。哦，生活当中压力就侪种啦，吼，哦。一般来讲，比如讲，迄个配偶过世，拢是上大压力，离婚，吼，哦，啊，分居啦，吼，哦，是去用关，这种是较大的压力。哦，压力有出侪种。啊，但是咧，我伫遮要甲大家观念，吼，哦，哎。说明较清楚，这就是今仔日开头到尾拢有贯穿的这个公式，就是压力其实吼，咱咧讲的拢是叫做负债、负荷啦，哦，就是讲咱的负担啦，负担吼，爱看咱处理负担的能力有好无，诶，较专有名词叫做自我效能，哦，就是你处理咱的困难的能力好啊歹，哦，负担处理。应付困难的能力，确实你感受到压力。这讲的吼，一点仔深，咱讲一个较世俗的、较生活化的。咱有听过迄少年家啊吼，迄做兵的时阵兵变有无？吼，就是讲吼，迄女朋友交了稳稳啦，啊做兵的时阵，逐工伫内底咧数馒头，啊女朋友伫外口，就交新的男朋友吼，这确实足大压力。其实吼。我女朋友对人走即句话，这就是一种负担。但是来看你处理压力的能力好啊歹。为人吼，哦，女朋友
对人走啊，目屎滴目屎流。咧站卫兵的时阵，就想要抓迄支枪，甲家己拼拼。哦，有听过这个故事嘛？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吼、哦，边边是女朋友，对人走。啊，伊的处理压力的这个能力就较唔好，所以伊就感觉压力有够大。哦，你看，这个处理的能力做歹，所以这个分母就很小。哦，啊，所以感受到的压力就很大。讲到这有清楚，会当理解吼。啊，佫话吼，生到一表人才的，吼、哦，有够好讲话，迄行出去吼，脚床后壁拢缀一堆查某囡仔，迄落。做兵的时阵，女朋友变变，会啊，甲军中的同袍举杯庆祝，耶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哦，对不对？处理大事的能力就好，是女朋友照片，哦，下一个会更好。哦，所以呢。伊感觉压力就无足大，哦，即、這个例是较抽象啦，但是大家会当感觉，哦，女朋友对人走这件代志，无代表一定压力足大，重点是咱安怎看待的方式，哦，咱在座大部分的人拢袂阁碰到兵变啊，哦，但是吼、哦，咱在座大部分的人拢是会伫生活当中碰到足侪互咱困扰的代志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所以即阵吼，咱就会当想看觅。啊！你我应付压力的能力好啊，歹哦。这就像这台拖拉机安尼，拖拉机载这个沙石啊，一定是足重的，对不对？但是一台拖拉机载这沙石啊，咱不是希望这沙石啊少，咱希望的是拖拉机的动声有够，对不对？一台拖拉机若准拢载无半台，载无半地沙，迄拖拉机头家压力会足大呢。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我一台拖拉机出去，我着爱规车的沙载转来啊。我一台车出去，载无半车的沙转来，迄压力变作足大。所以唔惊载的沙侪，是惊咱这台车动声无够。所以咱的人生唔免惊压力侪，会当付出，会当奉献社会人，确实有福气。吼、哦，像我伫救济院看到，逐工拢伫遐咧看电视、吃饭、睡觉、洗澡，迄落，吼、哦，迄落无压力，但是迄毋是咱要爱的人生。哦，所以咱重点来讲，要安怎让咱的动声有够啊？哦，这就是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这个闭关哦。这就是压力的一个图表哦。这个图表吼，写英文的，大家唔免看到遐详细，感觉一下就好。来到这吼，正手柄这边的，这表示压力较大哦。来到这吼，倒手柄的这边吼，代表压力较小。啊，这个偌悬代表吼，咱的生产有偌济。一个拢无压力的人吼，伊无啥物生产，逐天吼就去办公室遐坐，食报纸看地，哦哦，迄个食地看报纸，哦，嘿，逐天迄个在营业食地看报纸，食报纸看地，哦，啊时间到，四迄个五点下班，四点五十就遐坐，准备五点准时时阵就下班，即个无压力的生活嘛无啥物产出啦，哦，对社会无啥物贡献啦。就加一个人来吃饭，安尼尔啦，哦，所以咱要爱这款人生吗？咱当然不爱，对不对？哦，因为吼、哦，迄人免讲，咱家己就说，啊，这个社会无欠我一口咧吃饭啦，哦，所以咱无爱过这个人生，咱过的人生啊，小可是了压力，啊，互咱的生命有一寡激励，哦，譬如讲吼、哦，迄落后生回来，娶女朋友回来，啊，拄娶女朋友回来尔，就叫伊开出来叫妈妈，嗯，我有认定你呢。啊！就恁囝在拖伊边讲，无啦。啊！就巴肚有囡仔、啊。哈这是压力吗？无一定嘛，有激励嘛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迄阵吼爱振作起来，啊！就要做嘛，有够欢喜，啊！未五十岁要做少年阿嬷，对不对？有的人不到六十岁，佫不无半只，对不对？啊！你着过婚几啊天，佫无要生，啊！娶倒来就有，顺借便利啦，赶紧来办办的啦，对不对？看巴肚还袂看到的时阵，紧来办办的。所以呢，你看有一个激励，啊，就有生产。哦，这常常有诶故事啦，哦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换一个角度想，这毋是欢喜诶代志吗？哦，反正呢，两个伫遐交交十冬毋娶，你嘛咧烦恼，啊，规气见面着有啊，哦，十冬后孙仔拢十岁，安尼毋做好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呢，啊，看你用啥物角度去看待，哦，啊，你甲受气，因着袂分开，佮甲受气，迄、那个巴肚诶嘛是一间一间大，对不对？规气紧来办办诶，欢头喜面，哦。啊，所以咱的生活就是有一寡正常的压力，咱就有产出。但是压力若准过多的时阵，人就会放弃，吼、哦，你看伊的生产又搁无去，得忧郁症。
哦，啥物拢无想要做，逐工干呐想要迄落逃避人群，哦，大家有听过即个压力上大个情形？所以咧，压力无绝对个好歹，咱即个看就是合适的压力对咱个生命是有帮助的。哦，所以今仔日特别甲大家分享，要怎拥抱压力，哦，压力变成咱生命的动力，哦，哦，压力变成咱生命的养分。来，讲到这哦，你若只是即落人，拜托你，哦，我拜托一下。稍微改变一下，精神科的研究已经甲咱讲，即落个性的人，足容易着精神方面的问题、情绪的困扰、紧张的问题。所以你若准有即个完美主义，拜托你放家己刷，唔通阁招待家己啊！这毋是开玩笑，我，逐天吼，看门子，门拍开，就是吼，看见咱挂几个。就是几个人，你来坐在遐，甲我讲伊安怎找到家己的故事给我听。我讲一个，有一个吼，就是拢安眠药摕袂起来。迄款小弟仔的朋友，伊会甲我讲：“大哥，我来找你吼，我食史蒂诺斯食足久嘛，你敢能帮我甲史蒂诺斯减起来？”哦，我有听过史蒂诺斯无？迄个食足出名的安眠药，迄食了吼，效果足好。上好的效果就是吼，互你调咧效果足好。吼，你真正拢离袂开伊。伊讲吼，我史蒂诺斯食足重，我想食两粒拢袂困。你专科，你敢会通用啥物药啊？我会困安尼。我当然我就小可甲安尼个调整，会有改善。结果吼，有一天下，伊阵压力较大，伊困无好，伊又搁想着伊个好朋友，就一粒史蒂诺斯又搁爬起来甲食。来吼，后抓来，伊讲吼，大哥，你即个敢若搁加开几粒，互我优惠，互我预备一下备用。我就阁想，我想讲，你不是叫我要甲你改史蒂诺斯嘛？你今仔下阁要开？伊讲吼，我一定袂使无困。我明仔载，我做业务的，我明仔载，逐天我爱塞车高速公路，我一定爱困。所以我无史蒂诺斯袂使。头前即句咱同意啦，吼，就讲吼，我一定爱好好困，吼，因为我逐天拢爱塞车。但是后壁迄句咱免同意，所以我无史蒂诺斯袂使。即落来吼，伊就甲我讲。伊就是完美主义，伊代志吼，若准超出伊安排的，伊人就规个人骨强，足紧绷，足紧张，脑中就一片空白，所以伊袂使接受这个代志，所以伊叫我爱开史蒂诺斯给伊，伊若准倒落偌久无困，伊来爬起来食迄粒，哦，所以这个人他有可能史蒂诺斯提不起来，提不起来啦，因为伊要爱的就是讲，安尼我即摆你开安尼我食，我也毋通困几点钟。我会当算你啊，咱睏几了钟，我著去算股票的明白啊。哦，你的大脑今仔日的状况安怎？你今仔日公司撞到，顶时你的干部和你的状况安怎？我啥物人知影？哦，人阿讲业务无咧收价面贴，更何况咱一般世俗人，我是一个医生，我开药啊，互你靠，会当按算你睏几了钟、几分钟、搁几秒的，这是无可能的。但是呢，我讲这个，大家有感觉着，这完美主义吼、哦，真正害死人。哦，所以吼、哦，我甲大家分享，咱碰到即个家己的即个个性时，毋免勉强，换一个角度想，即、這个角度是啥？爱欣赏意外，欣赏不确定，因为有时啊，这样代志，好事坏事都是好事，有它最好的安排，是你自己选择要去看坏事。如果你能够看到它的好事，你也许会发现。比你原来的计划更好。哦，这头爱讲一个咧，大家较有感觉，我来想看下。来，我即摆家己开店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件代志吼，其实我伫我读成大医学院毕业，伫成大做医生，我的生涯规划内底，毋捌想过要家己开店。哦，但是咧，碰到一个代志，就是我以前吼、哦、有一个服务的单位，迄、那个单位的主管吼。哦迄、那、落、個、有一点仔年岁啊，所以伊差不多要到退休的年岁啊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就有人咧风声讲伊退休了吼，我著要去做迄个主管。啊，伊压力就足大，因为伊感觉伊无遐尼紧要退休，伊囡仔搁咧读册，所以吼、哦，伊迄阵吼，就对我的要求有较侪啦，吼、哦，讲我较紧啦，要求有较侪啦，所以我天天在日记上讲歹过。啊！我想讲，我也无要甲你坐这主管的位，你的会做，我老爸就有够啊。我甲你坐要从哪？啊，所以吼、哦，迄落我就离开，吼、哦。
离开迄个单位，所以听起来吼是一个无介好的经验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伊就会有啥物代志，对伊要求较严吼，啊，对伊有一点仔鸡蛋里挑骨头吼，啊，咱逐工上班的情绪无好，啊，就安尼我昨昏出来急诊做诊所的医生，无注意发现讲，我昨昏毋免值病值班的，吼，啊，无我本来以前我拢值病服务嘛吼，值病就爱值班。啊，结果到我的囡仔做伙时间加足济，吼、哦、啊，以前吼、哦、一个月内底拢有一两礼拜，有时爱住伫病院内底，即摆拢毋免，即摆吼逐个礼拜拢会当带囡仔出去佚佗，所以即件代志到底好也歹？好，但是伫迄个当时，我的主管咧甲我定的时阵，我咧感觉讲吼，日子在真歹过，逐天上班吼，拢想要去洗头咯，哦，啊，到最后是洗无对啦，但是咧。现在我真感谢我那个主管，好佳哉吼，伊予我这个考验，伊予我认真去思考，伫我这宴会，我囡仔小细汉的时阵，我的生活应该安怎安排？哦，所以呢，好事坏事都是好事，但是你要自己去选择，你要看到什么。但是，这我的管家，逐天拢来甲我讲，伊要选择歹的代志看，啊来到最后，伊就变做管家。哦啊，我定来甲管家讲一句话，我甲讲吼。迄落，你头前即两条路，啊，你会当选择安尼，嘛会当选择安尼。啊，我做医生的工作是，互你看到，阁有即条路。啊，我建议你会当行即条，对你日子较好过。啊，你若准无要行，我嘛尊重你。哦，啊，所以咧，我甲即个话嘛，甲大家分享。哦，咱若要破病，啊，咱会当用即句话来保护咱家己，毋通一日到晚拢咧照咱家己拢想一个歹。完美主义的人就是专门咧崇拜，98分，伊看着就哦，98无简单，伊讲啊，摕个扣2分，哦，对不对？迄叫做完美主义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安尼人他有可能很快乐的，这就困难，哦，所以吼、哦，拜托大家，啊，所以我记得，你免直接举手，但你家己心内知知，哦，那阵吼，你家己也是身躯边有安尼的人，哦，介绍伊，好事坏事都是好事，哦，要看到好事，哦。啊，今仔日甲我讲的是这个啦，有当爱处理咱的自我效能，咱处理代志的能力，确实真正你感受着压力。所以呢，要让咱压力感觉愈来愈少，就是咱这个自我效能，家己的能力爱愈来愈好。哦，来解决代志的能力，咱的情绪的习惯，咱遇到代志不要咱看到正面，而去看到负面。哦，那个咱爱坚持，哦，唔通执着。迄坚持叫折善固执哦，哦，我比一个咧，像我家己拢安怎帮助我家己。我有一个查囝吼，伊即马读幼稚园土匪班，就是要去报名小班，啊人讲年岁上小袂使人，啊所以只好读土匪班，就是伫阮兜咧读教堂安尼，哦叫土匪班，哦啊有一间吼，我下昏要去看门诊，啊阮太太爱看门诊，所以我就载转去给我妈，给我照顾，啊我妈妈就伫迄落。伊就新兴国中对面有一间四季祥食火锅，毋知台湾有无？然后呢，我就爱甲载去，也是袂去四季祥金华火锅啦吼。反正就是阮兜遐，我住金华社区。啊，伊就我就载转去。结果呢，迄囡仔耍规工计困，无爱困，就先来困去啊。因为我为阮兜西讲，买遐耍无十分钟，伊就是车顶困到戆戆叫。啊，时间到，我来甲你叫起来，叫起来吼，咧喊面，啊，就做歹，土匪班上大。哦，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就甲我拍，包我的头，包我的面，包我目镜，来去涂骹。哦，啊，迄阵吼，咱等下搁要赶来上班，啊，像我搁伫遐互包，伫路里吼，迄咱正常的反应就是做生气的，哦，啊，嘛就想要甲关落去。迄落即个囡仔，毋知影体贴几斤重，但是咧，迄阵吼，我像你讲的良好的情绪习惯。我就在想吼，阮查囝是歹囡仔吗？毋是啊，啊伊甲我拍是歹囡仔吗？毋是啊，啊伊就困到一半去，我卧起来咧喊，就安尼尔，伊搞不清楚即款人伫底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我阁换一个角度想，咱拢讲吼，迄落吵小姐爱吵幼气的，啊我吵些上幼气，迄个伫大街上吼，抱起幼气爱甲咱调调，哦，你看我周边规摸摸人。我伫罗林吼，啊抱一个幼气，啊有幼气个，甲我洗水配，迄就是我做栽苗，哦，所以吼、哦，
换一个角度想，搁过几冬吼，阮查某囝吼较捌代志啊，伊就袂互我伫大街上烂啊。国中青春期了，查某囝吼袂互爸爸烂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所以吼我珍惜伊即摆吼会互我烂的机会啊。啊，互爸就算了，较懂伊就袂啊啦。哦，啊，安尼想来，感觉讲起来足古锥。你话到即摆讲，你感觉我讲这個，我的心内足艰苦嘛？袂啊，足快乐的回忆啊，迄个阮查某囝细汉，我甲伊回忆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咧，这叫做啥？这叫做良好的情绪习惯。我会当，吼、哦，我查某囝，迄个大小姐脾气，啥货袂上架，啥货我会当安尼想，我嘛会当想，迄、那个年岁，较细汉较会安尼，较大汉就袂啊，爱珍惜这个样子。哦，像迄个婴仔的时阵吼，半暝啊爱起来换尿珠，有些人最爱困的，但换一个角度想，佮换无偌久，伊就免你佮换。哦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即摆常讲古锥，迄有偌古锥呢？我下暗起来放尿吼。啊！我去冲厕所，啊！结果人阮某门拍开，啊！冲厕所遐佫大声袂当吼，吼、哦！啊！着半暝又佫袂当睏啊，又佫伫遐咧，又佫伫遐骗人店，啊！唯一的原因就是冲厕所上大声。哎、欸，恁倒厕所当上较细声的吗？袂歹冲。哎、欸，佮拄伊袂歹冲啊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呢，即个虽然伫迄阵互咱感觉足糟蹋，但是换一个角度想，迄是足快乐的回忆，吼、哦！连冲厕所都当好，真正是足古锥的宝宝哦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良好的情绪习惯，大家代志拢有好歹，啊，你着爱看你安怎去看待哦。啊，这咱家咱互相提醒，我有时啊蛮负面思考，但因为我迄阵在提醒我家己，唔当糟蹋我家己哦。真正的健康吼，咱拢知影是生理、心理和社会的健全，但是咱这个社会拢过度强调生理健康哦，你心理健康和社会的健全方面。拢较忽略，啊！但是这有偌重要咧？我讲一个咧，这忧郁症真正要好吼，非常重要的一项就是爱社交活动。哦，忧郁症的人，大家啊，这种身躯边有同过这个人，你会发现伊拢做害怕人群，哦，伊拢不爱跟人做伙。所以一个忧郁症的人，伊有法度去啉一下下午茶，伊有法度来参加咱社区的活动，伊就代表会较好。而且伊参加活动的本身，甲咱讲一寡话，哦，下午茶甲朋友互相吐吐苦水，其实伊的情绪就会进步很多，哦。啊，讲到这咧，咱来知影讲吼，为虾米咱做的这个医疗吼，精神专科做的医疗，伊的特色就是讲，是针对疾病的根本去解决。大家常常听到讲这个失眠的人，哦。压力大失眠，拢久长靠安眠药啊，大家有听过？吼、嗯哦，啊，咱今年的统计吼，安眠药啊已经食一条高速公路啊，吼、哦，3亿多颗，吼、哦，唔知大家有看过迄个新闻？今年二月的时阵爆出来，哦，啊，去年到今年佫加1200万粒，哦，迄连起来多一条雪山隧道，哦，所以咧，这个问题真严重，所以我做精神科的医师吼，爱、哦、甲大家。选择这个观念，这个观念就是讲，咱有情绪的问题，常常其实是因为在压力、荷尔蒙不平衡等等的状况之下，咱的脑神经的连接产生问题。哦，咱细小讲的脑神经衰弱，哦，啊，脑神经衰弱其实伊内底是有足侪的疾病，哦，所以呢，你脑神经衰弱还是无处理，吃安眠药啊，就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。我伫遮甲大家分享一个常识。这个安眠药啊，吃入去了吼，伫咱脑部的作用甲酒相共。哦，这关重要的观念哦。安眠药啊，吃入去了，伫脑部的作用甲酒相共。所以咧，患者常常甲你讲吼，啊，我睏袂去，我啉一寡酒有较好。哦，有听过无？哦，我啉寡酒会睏了较好。其实当然，因为酒就是一种安眠药啊。而且吼，我若当换算，你吃偌济酒的人，我差不多安眠药爱开偌济。哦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所以咧，咱今仔讲到这，就讲，克安眠药袂当解决压力，克安眠药袂当让你的大脑改善，咱就爱把伊大脑产生的问题真正处理掉。哦，所以咧，即个是脑病还是心病哦？其实心脑合一啦，脑神经衰弱、自律神经失调，或咱讲心肝头爆发、心肝头皮崩脆、或变调，这拢是同一件代志。迄患者甲我讲，哦，就医师你高明，我有心脏科看袂好的心脏病，互你看好去。啊，这就代表伊无心脏病啦，哦，因为心脏科会晓跌心脏病，我就医师就袂晓，因就爱去做心导管，哦，爱去做心电图，爱去做心脏超音波来治啦。
啊，我来治的就是无心脏病，但是自律神经失调，心脏我都好袂歹，吼、哦。啊，为什么要讲这个道呢？就是讲吼、哦，哎，咱来比一下嘞，身体和身心理拢是合一的哦。咱比一下嘞，甲大家请教一下。哎，请教一下，你感觉吼、哦，较紧张的时阵，你安怎知影你迄阵咧紧张？啊，会噗噗跳啊。哦，哎、欸，心肝吼噗噗跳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啊，你感觉嘞？对啊，心肝就噗噗跳。啊，搁有嘞？血压会，哎，会上升。哎，感觉好像血压血管，头脑拢有感觉吼、哦。啊，这大哥你感觉嘞？啊，感觉有。人会不爽快。身体不舒服，哎，大家听哦，心肝头噗噗跳，感觉血压血管脑部头晕晕，无啥爽快，规个人无爽快，阿妈赶紧按动动，对不对？哦，咱即摆咧讲的是。我的心里面觉得很紧张，可是你讲起来，那拢是生理名词，心肝头噗噗跳，头无爽快，哦，肩胛头按动动，你拢在讲生理的现象，咱的身体，所以吼、哦，咱熟悉，咱家己咧紧张，其实是透过咱的生理的表现，这个观念较微妙，我讲安尼有清楚吗？哦，就是讲，咱其实是用咱的身体的感觉来知影讲咱的心态、咱的心理的变化。所以吼、哦，伫咱心理学有一个专有，有一个讲法，大家较好了解，就是讲，你的身体就是你的潜意识，你的身体会讲话，你的身体做诚实。譬如讲吼、哦，迄查某囡仔吼，可能喜欢的查甫囡仔，吼、哦，爱做歹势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咧，你安怎知影讲啊，阮家这个？那个黄毛丫头，伊喜欢一个，因为面咧红起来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啊，甲问讲话，这个你有喜欢伊？无啦，无啦，啊，面有够红，啊，拢唔敢看。啊，你看伊，伊面红，看伊身躯咧揪，你就知影有喜欢一个。迄真正无喜欢的，就讲吼，你莫开玩笑好唔好？拢袂感觉呐，面也袂红，看迄个查甫也无啥物反应。啊，真正有感觉，就面咧红，心跳就加快，人来紧闭。吼、哦，所以你就知影讲，咱的身体上老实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咧。你认识你的身体了，你就知影讲，咱的压力拢是你的身体第一个给你做信号。你安怎知影？我头家今仔日叫我去交代一项工课，我是安那感觉这个我压力足大。迄个想想的，其实可能无啥，应该无啥物压力啊。可是我就感觉压力足大，我安怎知影？因为吼，我甲头家讲话转来了吼。我同头家讲话了吼，我回来心肝头跳出紧，啊，连坐下要入去买咖啡，就感觉奇怪，迄喘气拢喘无啥会快。咱用这个方式知影咱有压力，吼、哦。咱的自律神经吼、哦，透过咱的脑神经界总司令，经过自律神经，影响着咱的目睭、咱的唾液、咱的心脏、咱的细胞、咱的。为咱的肝、咱的膀胱，所以咧，压力跟咱的身体有做密切的连接。所以头先赖医师有讲，咱若是压力的问题怎解决，咱的身体疾病通较好。哦，即马最流行的叫做心理免疫学，就是心理状况改善，咱的免疫能力拢会上升。这是古早人的有的智慧哦。来，咱即马来看下哦，你自律神经失调了，容易目睭打舌、嘴口、嘴焦，哦，心脏不稳、心肝头袂跳，哦。肺部咧呼吸困难，患者常常甲我讲吼，我感觉吼，我规工拢袂当呼吸。我想讲，啊你袂当呼吸，你头我都坐到遮来看医生，吼、哦、对不对？啊所以迄是种感觉。啊，搁有人胃溃疡，人家讲吼，反正股票啦，最近都啊卫生特别起，吼、哦、对不对？迄就是咱的外面感受到压力，甲咱身体的之间的这密切的互动甲变化。哦、啊，搁有这肝，这肝嘛真奥妙。咱古早人讲吼。小气就弄破碗，大气就伤着肝。哦，哎、欸，这趣味吼，咱人若阵受气，小声受气，无注意弄破碗，若阵受气足大诶话，肝就伤害着。哦，啊，自律神经失调诶人，迄睏无好，常常讲我半暝拢会交流。啊，足奇怪诶，失眠治好就未交流安尼，太安尼啊。哦，这其实就是表示咱自律神经系统甲咱诶身体有做密切诶连接，所以咱今仔讲。压力调适其实对咱的身体是最重要，这个物件的互为因果。
你压力大，你身体不舒服。当你要处理你的压力的时候，你好好的善待你的身体，你好好善待自己的身体，你的压力嘛会减轻。哦，所以为虾米？那脚底按摩啦、SPA 啦，出出名哦，出侪人去，就是因为你的身体得到一定程度的放松，其实你感受到压力也会下降哦。情绪不稳，身体不适，这种是压力的讯号。大部分你看的生理，头痛、胃溃疡、焦虑、恐惧、罪恶感，容易生气，有敌意，工作上觉得不满足，很低自尊，不愉快哦，睡眠失常，人际比较没有兴趣，比较退缩哦，心情不准哦，无助啦，背弃啦，无望啦哦，这东西咱感受到压力的时候，常见的一挂，一个情绪反应哦。啊，为什么咱今仔日吼赖医师诶，和我来讲这个主题哦？这阮嘛是拢有讨论过，因为今卖吼发现压力对咱的健康起来太重要，大家有听过文明病无？哦，文明病实在是真恐怖的一项物件，因为古早人吼都无遐尔侪即种病，古早吼着讲整死的无几个，但是今卖讲整吼几啊项拢十大死因哦。啊，为什么会得癌症呢？其实不单嘛，拢刚刚是跟免疫失调有关系，哦，啊压力跟免疫做有关系。来，咱即马来讲几个具体的例子，哦，压力跟免疫有关系，压力跟咱身体的细胞有关系。那我即马用这个图，就是要大家眼见为凭。这看起来做成树枝吼，大家到看这个图，这做成树枝吼，来，这不是树枝，这是咱的神经。哎，这是做著名的一个神经学的实验哦。这神经吼、哦，咱看一掌甲一掌比起来，这一掌生了较好，较茂盛。哎，这边啊吼 ，A 这边啊，生了较茂盛啊吼。啊，伊这个图代表是啥？这一般人诶，这个这是人，这尿素吼、哦，老鼠实验，这尿素啊吼，正常的尿素来神经，你伫显微镜甲看吼，伊、哦、的神经就是生做安尼。啊，这吼就是尿素啊吼，或伫压力的状态之下，伊就会神经就会凋零，你看看神经就拢揪起啊。哦，啊，互老鼠感受到压力的方法有足侪啊，这是足著名的动物学的动物研究的一种模型。伊通常吼就甲尿素啊吼，甲放咧水内底互淹死。啊，所以尿素啊，要细进行，伊就有很长一段时间感受到巨大的压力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这款的老鼠，诶，脑细胞甲会出来分析，看起来较像安尼。啊，另外一种老鼠，就直接你啊给个刣死啊，所以伊无感受到什么压力，所以伊看起来脑细胞就像安尼。哦，这是动物实验因诶标准化的做法。哦，所以咱为这个道理就看得出来，为动物的生物力做明显。有压力的状况之下，神经细胞会死到足侪。啊，这就是现代啦。长时间处于慢性压力的状况之下，大脑很容易受伤。哦，咱人袂当做这个研究，但是咱会当想见，人伫压力的状况之下，咱的脑细胞其实嘛是受伤。我讲到这有清楚。所以呢，咱今仔要讲压力调试、情绪管理，要安怎让你有正向的情绪，要安怎让你有良好的身心状况，睡得好、吃得好。很重要就是，当你大脑如果处于长期压力变这样的时候，你要帮助它长回来，不然你用这样的脑袋去面对每天的生活，你会生不如死啊！我这样说有清楚吗？等下小公吼，咱人啊阵，哎，咱人啊阵，脚无长起吼，行楼梯较侪都爬起，对不对？但是吼。那阵脚断去，莫讲行楼梯，为只行到遐门口，我就无知掉。可是呢，那阵我今仔脚断去，我都唔知，我硬要拖，硬要拖，我会感觉我行这段路太遐尼歹行。其实原因是我脚断去，我无去处理。所以讲现代人吼，因为长期感受到压力的状况之下，伊的大脑神经细胞伊生了无遐尼好，所以伊应付代志的能力无遐好。啊，结果伊阁逐工爱面对遐尼侪个现代人的生活，伊就会感觉做肮脏、做不准，感受到更大压力，这个恶性循环。所以其实咱要处理的方法，就是爱把脑神经给保护起来，吼、哦，让伊个脑袋危机的状况恢复到这个状况。
这个状况是生了较无好，无代表死去，然后生一旦死去救袂回来。哦，这个观念讲予大家知，一旦死去救袂回来，所以咱上有价值就是这个生了无好的，甲救我活，予伊生了较好。安尼讲有清楚吗？哦，所以吼，咱即摆来做预防的价值就足大。啊，要安怎处理呢？第一就是压力调试的技巧要学习，咱暂时就讲这個。第二就是你真正有生病，光压力调试技巧已经无法度去了恢复的，咱就爱适当的用一寡药物，还是不爱食药的人爱用营养品，哦，还是像用针灸等等这样的方式，帮助咱身体的自我疗愈能力恢复，让伊这神经搁生回来，哦，安尼才有法度，让你真正有法度应付这样的每天生活当中做很多的挑战和变化。哦，啊，这个图其实就是咧讲，这个大脑内底神经传导物质甲免疫甲情绪之间的关系。哦，啊，咧讲这吼，我讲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甲大家分享。因为头拄仔咧讲的是疾病，安那产生压力，甲咱的身体健康的关联性。但是大家一定最想要知影，就是讲安尼要安那保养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我想讲一个简单的观念，让大家知影要安那保养。我唔知影大家有听过镜像神经元，有听过其他感受？哦，较无听过吼。来，讲一个简单的咧，即个就是讲吼，咱有一个相信，中风了的人，咱一开始手袂当动。哦，有诶，中风就是安尼，对不对？啊，伊一开始手袂当动，是因为伊诶骹手断去，还是脑部受伤？脑部受伤嘛。比如讲吼，你是只中风，我可能就是即爿骹手袂当动，哦，就拖咧吼。啊，中风了诶人，就讲吼，哦，这黄金三小时爱去通血路啦，哦，啊，这迄落通了吼，迄落小可会动啊，吼，啊，佫无啥有咱，你着爱做复健。是安那咧？就是吼，伊这神经吼，迄落。操作咱的骹手，爱让这个神经吼恢复运作，爱让伊紧转来，迄个活转来，爱让伊做工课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所以咱拢有一个常识，就是讲，咱的脑部有一个区域吼，维囊、维神经，就爱负责手的动，维神经神经负责脚的动，吼、哦。啊，科学家一开始就是要做这款的研究，所以吼，因、哦、不小心发现镜像神经元是讲。因这些猴子的研究，啊，希望吼，这顶管装做一个探测器，哦，就是看猴子各自的区域，这个细胞活动，甲伊的手，哦，甲伊的脚的活动有关系，就是咱头先讲的这个原理。结果吼，伊无注意发现一项代志，真趣味哦。伊发现着安那呢？伊发现着讲吼，你用高山啊摕这条金蕉，啊，伊的脑部伊就会有反应。对不对吼？即、这个大家会当理解。我讲到这够清楚，会使啦吼。啊，结果吼，科学家就发现讲，即只高山仔还袂摕到金蕉，伊就看人摕金蕉，伊脑部的反应就相同呢。哦，这做恶。